Hello， 大家好，我是刺客边锋，相信很多小伙伴应该已经关注了我。那么刺客今天呢，又继续为大家带来全新的一期干货内容。老规矩，每期视频里面涉及到的资源或说干货呢，我会同步的分享在我的评论区置顶。感兴趣的小伙伴直接前往评论区来领取今天的超级干货。如果说你在评论区里没有看到相应的内容，也不用紧张，欢迎通过私信刺客的方式来领取，同样也是可以的。那么如果是经常关注刺客的小伙伴，想必也都知道刺客本人是一位深度的资源收藏爱好者。毕竟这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的内容分享，全都源自于我日常的积累。虽然说资源覆盖的范围很大，但是有一类资源却是刺客最为热衷的，估计呢大家也都能猜到，这便是游戏资源。那么提到游戏资源，大家应该都还记得，就在不久之前，刺客曾经给大家分享一个由我自己创建的游戏资源库，这里面呢收录了全网所有最新热门的 3A 大作，并且提供给到大家的还是完全不限速的阿里云盘。至于这种含金量，我相信大家那也都是4个字，叫做懂的都懂。那么截止目前呢，刺客的游戏库里已经收录了上百款顶级的游戏大作，总容量高达了 4.75TB 以上呢，都还仅仅只是开始。那么未来刺客也将会持续的添加和更新，毕竟这就是自己的游戏百宝箱，那我肯定要特别的重视了。这呢也算是为爱发光的另外一种体现。虽然如此呢，但是目前主流的游戏分享载体还是谁百度网盘。没办法，谁让它出道时间最早，覆盖的资源量又最大呢？但是呢，它的问题其实是非常明显的，尤其是普通用户的体验感方面，那真的是一言难尽，是不是？我相信大家也都是4个字叫做懂的都懂。那么考虑到小伙伴们的需求，刺客今天呢就为大家带来目前最简单的百度网盘不限速下载工具。它呢不仅是功能强大，更能够让你从每秒10几 KB 瞬间提升到几十兆 B。 哇塞，那就是哇塞操作方面那更是简单到了极致，哪怕你是新手小白也都可以轻松上手。这绝对是史上最强的百度网盘下载神器。那么如此神器呢，自然要恳请朋友们多多的支持下刺客，感激不尽。何谓支持？老朋友们一定是懂的都懂，新朋友如果不懂没有关系，记得给刺客素质3连，就是最大的支持和鼓励啦。那么接下来我们直接进入今天的超级干货咯。 OK， 那么这是一款基于刺客之前分享的那个本地提速神器而来的简化版的工具。虽然说它是简化版，但是它的功能却是更为强大，速度方面呢也是有了明显的提升。当然了，最重要的它依旧是它操作极为简单。那具体呢就跟把大象放进冰箱需要几步一模一样。那么在使用之前呢，大家记得要以管理员的权限去运行这个主.exe 的主程序打开之后呢，我相信你们所能够感受到的就2个字吧，简约。因为软件它只有2个按钮，分别是左边的恢复以及右边的加速，但是你们千万不要因此而小瞧了它。你要不信，我们就具体操作来看一看。首先大家能够看到的，这是在未使用加速前的正常的杜盘下载效果可以看到的是，这个里的下载速度是非常的缓慢，每秒只有120KB真的是无语子，是不是？这个时候呢，我们不用管，直接点击右方的这个加速按钮。请问你们看到了什么？这个时候你不需要再盯着这个下载速率去看了因为这个没有任何意义。懂的都懂我们应该看哪里呢？我们应该看左边这个左边的是已下载，右边的是总下载量，这是已下载量，大家能够看到吗？你要关注左边的这个数值，你会发现怎么样？它在每秒10几兆 B 的新增，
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它已经在以每秒10几兆币的速率在进行下载，那就非常的硬核，是不是？那么无独有偶，我们再来换一个资源瞧一瞧，比如说压缩包。为什么我要挑压缩包呢？因为我们在日常下载游戏当中最常遇到的是什么？压缩包的文件。这里你可以看到，这是未使用前的效果，大家能够看到它的速度是缓慢的，非常缓慢，基本上也都差不多每秒120KB 左右。那左边这里真的是龟速啊，是吧？但是呢，如果你开启了今天的这个加速功能之后，盯着左边这个已下载的文件量，你会发现什么？是不是又瞬间提升到了每秒10几兆币？所以说它真的是太硬核，也是太好用了。整个过程我都说了，就跟把大象装进冰箱分成几步一样的，就是一步加速解决战斗了，是不是？我们也不需要去看什么进程啊，调什么，那不需要，完全没有啊，直接一个按钮搞定所有，是不是？哎，我这个梗接的还不错啊。OK， 那么如果说你们用一些比如说360悬浮球这样的工具吧，你们去看一下你们就是哪一些是高下载率，你按照这种下载排行就能够看到，你就能够发出什么样的感慨，原来如此的感慨。最终你们也会说一下，刺客还得是你，是不是？所谓刺客出品必属精品。 OK， 那么总而言之这是一款极为强悍的百度网盘不限速下载工具，它呢不仅可以帮助我们实现度盘资源的超高速下载，操作方面呢更是简单到了极致，哪怕是新手小白也都可以轻松上手。所以说呢，感兴趣的小伙伴，今天的超级神器你们千万不要错过。老规矩，今天的超级神器我也是同步的分享在我的评论区置顶，感兴趣的小伙伴直接前往评论区来领取今天的超级干货。如果说你在评论区里没有看到相应的内容，也不用紧张，欢迎通过私信刺客的方式来领取，同样也是可以的。那么相信看到这里很多小伙伴对刺客今天的超级干货呢，必然也都是懂的都懂。那么在此也是呼吁大家能够给刺客更多的支持，更多的鼓励。那么何为支持，何为鼓励呢？老朋友们一定是懂的都懂，新朋友如果不懂没有关系，记得给刺客素质3连，就是最大的支持和鼓励啦。那么更多的精彩，更多的干货，我们也是明天晚上同一时间继续在这里，我们不见不散喽。